准备后院小媳妇给送来的五花肉，趁你家没人的时候把毛给它刮干净了，改刀切成骰子块。五花肉冷水下锅，来点料酒去腥，焯出血沫捞出，冷水洗净。起锅不烧油，下入五花肉，翻炒出油，盛出备用。锅底留油，冰勺一淌，小火熬至枣红色下肉，翻炒上色，生抽老抽一起抽，蚝油一杆子，炒香放葱姜八角桂皮香叶干辣椒，精盐鸡粉十三香，搞里头，加入后院小媳妇的洗脚水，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炖40分钟。家人们，这个就是家庭版红烧肉的教程。如果有缘点击这个视频，麻烦上方红心帮我点亮，也送我上一次热门，感谢大家支持。大火收完汤汁出锅，我先来一口啊。